财经部会旗下事业又传出人事地震，财政部持股公股转投资的台湾金联公司现任的董事长石俊吉无预警的遭到撤换，并且将在6号呢改由时任的云林县农业处长吕正章来接任，让石俊吉召开了记者会，怀疑这是否是跟云林北港一块工业区的利益冲突有关，担心呢国家的土地被贱卖，对此询问了财政部，目前尚未做出回应。我还有2年的任期，为什么要我现在下台？我怀疑这其中另有隐情，而且跟利益、跟钱有关。公股金融界高层人士再出现人事异动，专门处理金融机构不良债权的台湾金联资产管理公司董事长施俊吉将不再续任。10月6号董事会结束后，行政院核定将由前云林县农业处长吕正章接任，也让他打破沉默，对外发声，怀疑自己是否挡人财路而遭到撤换。对云林北港的一个万有职场，它是破产的。它的土地面积达到4.4万坪，它是一个甲种工业区土地，每一坪大概是8万多元，所以总共我们的底标是33.8亿元。云林这块土地牵涉金额庞大，也让施俊吉怀疑这是否跟自己突然被撤换掉有关。因为在去年10月第一次以33.8亿元底价标售时，是否大选，云林这块土地就遭到民间势力影响，因而流标。当时担任立委的苏志芬女士，现在是民进党的中常委。她为了选举造势，集结民间开协调会，发表本案甲种工业区开发恐将造成环境污染的言论，当众要求本案变更为乙种工业区前要停止标售。今年第二次标售时，台湾金联调整策略，但仅仅只有一人出价13.08亿元，单凭2.88万投标，对比起初的底价33.8亿元，实在有落差，就怕是有心人士试图压低售价，谋取私利。这么大面积的土地，它应该是要有调节的空间，但是它不能太过离谱了，因为我说了，这是国家的资产。我们不能够把它贱售掉。整场近1.5小时的记者会，施俊吉倾吐心声，也表达自己尚未明确收到自己被换掉董事长一职的原因。但他开自己任年4年成果，资产总金额增加了47.86亿元，股东权益也成长7.26%，更达成预算目标，表示未愧对他人。今年的税后净利是8.48亿。那么已经达成全年预算目标7.85亿的108%，所以换言之，我们经营到9月就已经达成了全年的预算目标。台湾金联董事长人事大风吹，是否会影响公司后续运作，还有待新任董座上任后给出进一步的领导方向。记者傅义文、严连凯台北采访报道。